对不对？这是生猪脑吗？这是熟的，宝可以直接吃的熟脑花。哎呀，来上一个猪脑花吧，红红的猪脑花。你才十八，哼，你才八岁多好了，你还十八。长了一个十八的心嗯，你那发型叫啥？叫公主切。嗯，可以吃腊肉吗，宝？今天没有腊肉，没炖。 比我女儿大两岁都会赚钱了，这个东西没法说。我十三岁就不上学了。咱姑你姑娘呢是属于什么呢？属于发展的方向不一样。人家就是你看我现在是赚钱了，但我知识不是很广泛。嗯、呃，怎么说呢？每个人人生不一样，不能这么去比。他现在不挣钱，不代表他以后不挣钱。我现在挣钱，但是我缺少的是知识。咽了好快，咽了不快不行。 验了不快，直播间真说我呀！我记得我那年刚出门的时候，十一三年，我才十三岁。一三年我才十三岁，哎我现在一晃都二十四岁了，我已经离开校园都已经十四年了，满满的都是苦水眼泪呀、啊！亮哥今天来了吗？亮哥今天耶，你是不是搁亮哥身上按监控了？刚坐这儿啊，你瞅那个狼狈那个样 满眼肿的，那脸肿的跟那猪头闷的似的，我的天呐，没文化真可怕，嗯，所以说，嗯，还是要好好学习啊！你甭看我现在挣钱了，但我没有说太多的文化，因为毕竟我连初中都没有念完，对不对？来个杨桃，明天赶紧去看牙医。好嘞，你二十三，我二十四，二十四了，我把头发搂起来，把头发搂起来，来个杨桃。 你也可以一边赚钱一边学习，我，嗯、呃，我一边赚钱一边学习。说实话，我现在看见书就头疼。<laughs> 有没有那啥，就是不看书不困，一看书他妈比谁都先睡的那个？你就有没有跟我一样的？我跟你透明说哈。 我不看书，我还不困；摸见书，我比谁困的都睡得都香、啊。那真的是，我跟你说，我上我我不早早不上学，是因为人家都上学，人家都搁学校里学习，咱咱是咱是干啥去了？咱是睡不是睡觉去了。嗯，所以说不一样。我可能就是说啥呢？天生对学习二十四就这么成功。我这算是成功啥？还不是直播间老铁支持啊！有直播间老铁来个火鸡面料吧，刷个料吧。 我就没有学习那方面的才能，你知道吧？呃，看见书本比书本还先睡着呢、嗯。你们这样伤身体，干啥不伤身体？吃播挣的也就是个辛苦钱儿。嗯，知道的知道，吃播就是说实话，脏了身体，对身体不好。但是有啥说啥，现在干啥不伤害身体？这年头。 钱多难挣啊，能有个挣钱的路子就已经很不容易了。所以说，有的时候我们也不愿想那么多。再一个吧，我现在也没有说以前吃那么多了。以前一顿饭，我得乖二十斤、三十斤、四十二十斤、三十斤、四十斤，一天能吃五十斤东西，不扒下，我一天能吃四五十斤东西。你想想，四五十斤东西放在这里，你得是什么效果？对呀，现在好多了，现在肚容量也没有那么多了，然后完了吃了也比以前少多了。毕竟说实话，也不能虎吃虎道了。 有过想做吃播的念头，那你也得有个做吃播的胃呀。没有做吃播的胃，这这个念头是很不好有的呀，对不对？看你阅历很多，唉，人家都管我叫老油条，人家都管我叫老油条啊。来个羊下巴壳子，这羊下巴壳子咋那么干净？羊头好像出血了，我那个啥刷的料汁儿。 来个羊舌头吧，姐妹，咋总吃羊头？前期的时候他别的不也不咋上人呢，我寻思吃个羊头还能上上人啥的，彩礼多少？彩礼贵呀、啊。来个大蒜，小姑娘吃东西挺香的，以前吃的多，现在吃的少，但吃的香是真的。 牙疼吗？还好，不是很疼。你前面那盘五花肉是假的吗？对，假的，摆个样子，要不前面多空啊？前面啥也不摆多空啊？他的彩礼一百 W，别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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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刚开个玩笑，一会儿他们又该起节奏卷我了啊！来个。 手扒羊头吧，手扒羊头皮吧，看这个羊头皮，羊鼻骨都给它干出来了，羊羊鼻骨，嗯，前面的牙全是假的吗？也不全是假的吧，嗯，它里边牙是自己的，只有外边那一点是假的。来吧，扒个羊头，我看能不能扒下来一个完整的羊头皮啊？哎，好像有点悬，但又差不多。 哇，还行还行还行，扒了一个完整的羊头皮，好像有点碎了。先从这个耳朵开始吧。过几年彩礼还会涨，因为身价越来越高了。快快快，有没有把我领走了？美颜开了高，美颜开了高，我都给你关了。我是美颜开了有点高，啊，美颜开了，我都给你关了。那是不是我过两年来美颜关了，无美颜无滤镜得了？好，无美颜无滤镜。 爱谁谁吧，反正也没对象。脸白脖子粗，脸白脖子黑的，羊舌头吃了，羊舌头吃了。你攒够钱，他早嫁人了。<laughs> 快点，现在有没有大哥？快点的，啊，赶紧把我整走，一百个 W 往这一排，明儿就给你走。我领来北京吧。有没有梅子卖？没有梅子卖啊？卫生间还有吗？卫生间还有吗？有。一会儿让他给你们看看，因为卫生间我也不确定。 无美颜无滤镜，现在是。哎，来个羊耳朵，来个羊腮帮子，先来一块肉。<laughs> 你妈去不用去吃，无美颜一样漂亮，谢谢。别 <laughs> 不要个脸中不？大诉我那必须呢，颜值主播。我寻思我吹嘘一下子吧，完了之后。 有自信、嗯、他天天直播没空搞对象，有的有的有的，有时间有时间有时间。为啥吃那么多没有咬肌？有啊。我以前我的咬肌脸可小了。来 <laughs> 来来来来，哎，直播直播间女孩子给我扣个一。有。我看直播间有多少女孩子，女孩子给我扣个一。想要卫生巾，卫生巾就给他们来一波。 关注好几年了，天天看你，谢谢观看。这么多女孩子，嗯，啊，我问一下，直播间有没有女孩子，平常来姨妈的时候一脱裤子味道满天飞的？有。有没有一提裤子蹭在哪都是的？有。用普通的姨妈巾怎么用都觉得不好用的？有。来，姐妹儿，我多了不说，少了不唠。嗯，因为姨妈巾，你们这刚才有个宝要，有两个宝要了，我就寻思，就一点库存给你们干了得了，行不行？行<有>。就库存也不多，就一点库存给大家伙干了得了。 来，我多了不说，少了不唠。买过咱们家姨妈巾，每个女孩都要用的。